这里面呢，除了原来学到的指法以外呢，要学习一些新的指法、新的概念。第一句“秋风清”呢，它只是一个呼应的问题哈。大指九徽挑六弦，秋风清三勾四哈，然后秋月明啊，秋月明这句呢，要从九徽大指左手九徽呢，要移动到这个七六的这个位置。那什么叫 7.6 呢？也就是说我们的徽位中间，它是每个徽位和每个徽位之间要分为十等分的啊，分为十等分。那么七六这个位置呢，刚好能合上上音啊，所以它不能是 7.5 啊，不能是 7.5， 这样叫训练我们的耳力啊，训练我们的耳力是散音跟暗音的合，要散音跟暗音的合。这样呢是要通过我们的调弦那种练耳力才能听得出来。所以呢要主要掌握的是一个和哈。那么古琴的暗音呢不是整徽位啊，不是整徽位，要用耳力听出来啊，用耳力听出来。那么从九徽移动到七六这个位置哈，七六也就是七徽跟八徽之间，7.5过来一点到这个位置哈，要错到七六，然后再回到九哈，错的概念和住的概念哈，然后再回到六弦哈。秋风清，秋月明啊，也是戳住的概念哈。这个通过这个长时间练习，这个戳住很容易掌握啊，很容易掌握哈。接下来呢，是落叶聚还散，叫落啊。这个左手的中指在十徽勾响以后，往下叫退啊，往下叫退啊。退的意思呢，要比这个下速度略慢啊，速度略慢。那退下一音以后，右手不弹，再回到十徽哈，从十徽弹响退下去，再回复哈，这个指法呢叫退复啊，叫退复啊。那么古琴的指法非常有意思哈，虽然听起来非常的繁琐，非常的多哈，写的那个字呢也非常的吓人啊，但是呢可以说呢，古琴这上面呢，对我们中国人来讲呢，都非常的容易理解，没有一个难指法啊，没有一个难指法。退复很容易理解，它在简字谱里面呢，就是一个梁字上面没有一点，不要走这儿就是退啊。那复呢，就是复原的复，下边那个文不要啊，那么把它写在一起，两个简字谱叫退复啊。那很简单，弹响以后退下去复原啊，是这个意思哈。古琴没有难指法，但是要弹对啊，要弹对。它退下去是退一音啊，有的是要退一徽啊，退一徽。比如说我们十徽，退到十一徽再恢复哈。也可以呢叫退一音啊，退到十二徽啊，退到十二徽是叫退一音。退一徽呢，是数到十一哈。那个曲谱上会写的非常清楚哈。那弹响以后退复，这是今天我们学的第一个指法啊。退下去复原啊，然后到明指十徽勾五弦哈，然后弹响以后得音啊，上两徽哈，上两徽，上九再上七六啊。那么明指十徽勾响以后呢，得音以后上九上七六哈，这个呢叫二上啊，叫二上。曲谱上会写一个二再写一个上哈。就是右手弹响以后，左手按住弦上两次，叫做二上啊，非常简单哈。这也是一个算新的指法哈，新的指法。退复以后加二上，然后三跳七，明指十徽应再回七啊，这个第二句就结束哈。非常简单，实际上就是要掌握一个退复啊，一个二上啊，一个二上。那么这个接下来呢，第三个概念呢叫虚上啊，叫虚上。那么虚上呢就是虚着上哈。虚上的意思呢，实际上是跟实上是一个区别的哈。把琴弹响，琴弦弹响啊，走一往上上一挥，这个叫实上啊。那么在一边上的时候呢，把手一边抬起来，要一个虚音上来啊，这个叫虚上啊，这个叫虚上。这是我们
秋风词的第三个指法哈，退复二上，然后虚上。大指九徽挑六弦，一个虚上。啊，落下来的时候呢，就是我们原来学过的那个指法，叫住啊，住到大指九徽，住到六住五弦，住到九徽哈。先是这个住，那么住下去以后呢，同时得音以后往徽上，徽上急撞啊，急撞一个，撞出一个小音哈，这样哈，啊，这样往上，往徽上撞出音啊，撞出音。这个指法呢叫做撞啊，就是撞门的撞，提手牌一个铜啊，提手牌一个铜。那么它在简字谱里边呢，就简单的写成一个立啊，要那个铜的上半部分啊啊，一个啊站立的立啊，这个代表撞字啊，撞字哈。得音以后向上快速撞出啊，这个叫撞的指法哈。啊，然后接下来就是我们上节课学的那个掐起哈。啊，这三个动作呢要连在一起，就是住撞掐起啊，住撞掐起哈。啊，这句三个指法啊，三个指法。那么接下来呢，它是大指二弦九徽哈，弹响以后退一徽再复原，这个叫退复啊。大指九徽二弦弹响退复，然后到三弦的九徽，三弦是虚上，回到二弦住撞掐起，再一个呼应啊，这个就是把我们原来学过的几个概念混合在一起啊，也就是这句哈。然后二弦退复到三弦虚上，回到二弦住撞掐起，又是重复我们刚才学过的这几个指法啊。那么但是把前面的指法练习熟，把它连在一起弹了以后呢，会发现呢，这两个音呢，这一句呢弹出来以后全部都是音都是断掉的啊，都是断掉的啊，它是这种感觉。啊，我们在音乐里边叫断气哈，叫断气了哈。也就是说上前几个字呢，和后几个字呢它连不上啊，连不上。那么这个也就是我们今天学习秋风词的一个非常主要的一个地方啊，那么叫做左手的大指，一个手指头要管两根弦啊，要管两根弦，也叫做一指二弦。那古琴有一个特点，古琴的琴弦呢，离这个板面非常的近啊，非常的近。那我们的左手呢，要把这个琴弦呢完全压在这个面板上，它弹完以后声音是不连绵不断的啊，它是有很长的余音啊，很长的余音。那么你在按着这个弦以后，你不管是上是下啊，它是都有走手音的。那在这种左手活动的同时呢，一直要把琴弦按在琴面上，不可以抬起来啊，不可以抬起来。如果抬起来的话，声音马上就要断掉啊，马上就要断掉。不管你动作多快啊，声音都会断掉啊，都会断掉。这样呢，也就是我们弹琴的讲话就断气，还叫断气。这样的话呢，你要是从二弦挪到三弦来啊，不管你动作有多快，他的这口气都是断的啊，都是断的哈。那么就不可以这样去弹啊，不可以这样弹，弹出来呢，效果就非常的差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，我们要发挥左手大指的长度啊，利用左手大指的长度呢，来按住两根弦啊，按住两根弦啊。那我们在这个弹琴里面呢，叫一指二弦啊，一指二弦。那在我们通常最早用的这个半肉半甲的这个地方按住上弦啊，按住上弦啊，要过渡到三弦的时候呢，不可以前后去挪啊，不可以前后去挪，一挪声音断了哈。那么利用我们左手大指的长度，用关节左手关节的上方一点点这个位置呢，去压住下弦啊，压住下弦哈
啊，这样自然过渡，声音才不会断啊，声音才不会断。这个在我们弹琴里面呢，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指法，叫做一指双弦啊，一指双弦。古琴琴弦离开面板马上断声啊，这是古琴的特点啊。那么在弹琴的时候呢，相邻的两根弦弹法啊，那弹完上弦弹下弦，或者先弹下弦再弹上弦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掌握这个原则哈，尽量用一指两弦啊，练习一指两弦的弹法，以防呢这句呢弹断啊，弹折啊，要缺一口气啊，这样要把它连上，加上原来的指法啊，整个啊一气呵成啊，才算合格啊。这样的话呢，我们要通过这个秋风词这个曲目呢，来主要练习的啊，除了新的指法啊，最重点的啊，就是一指压两弦，用我们左手的大指半肉半甲压前弦，用关节的上方压住下边弦啊，以防止上下两根弦的中间的声音呢断掉啊。这个是学习秋风词的一个学习的一个重点啊，一个重点啊。那主要是通过这个曲子学一指两弦。那所有的练习熟练了以后呢，所有的临近的两根弦的弹法，尽量呢都要用一指两弦，以防止呢啊断气，这样弹法啊。啊，不让它断还可以哈。那接下来它是又是一个练习五六弦的一指两弦。归位和指法和弹奏方法和前一句完全一样，只是把二三弦呢换成五六弦哈。啊，然后接下来是散呼应哈。只要是散呼应的哈，左手去呼右手去应的呢，这个只要是有古琴谱呢，一看谱子就可以弹出来。所以古琴有时候非常神奇，有点像古代的那种武侠小说里边的那些秘谱啊，只要有谱啊都可以弹。那么它的节奏呢，是可以发挥的啊，可以发挥的。如果打谱没有这个先例的话呢，是可以发挥的哈。如果要是说有打谱成功的啊，像一些曲目都是已经是固定的曲目了哈，那么就去多听啊。很多刚开始的时候学古琴呢，旋律是听会的啊，旋律和节奏是听会的哈，啊，像这种就有谱子就直接就可以弹出来哈。啊，然后接下来哈，又是一个一指两弦，是六换到六七弦的一指两弦啊。我们之前说过哈，相邻的两根弦的弹法，上弦退复，下弦上，啊，柱状掐起。啊，还是同样的弹法，同样的指法，练习一指两弦。那么下一句呢是五六弦，啊，然后再接散，基本上全部都是第一节课的错注啊，还有呼应的内容啊，还有加上今天的这个三个小的概念，退复、二上、虚上啊，然后主要练习两根先临的两根弦啊，那么一指两弦的弹法啊，要通过这个曲目呢来拿到一指两弦的指法啊，那么这个秋风词呢才算合格。